欢迎又来到 YouLife 的频道。今天来清洁 Canoo M47磨豆机。用一阵子的磨豆机都会卡粉，是该清洁了。先来清洁粉杯，使用较细的刷子，一头较硬一头较软的刷子，清洁出粉口。旋开上面的旋钮，拔出摇杆，拿下摇杆固定头，拿下防跳豆盖，顺手清一清。要旋开刻度钮时，要先压住出粉口的刀盘座，然后再旋开刻度钮。这样就可以取出下刀盘。清下刀盘，顺着刀纹刷，拿出弹簧，把下刀盘与中轴底座分离。继续清洁。吹球吹一吹，刷一刷刻度钮，刷中轴，刷蛋黄，看看上刀盘还真是卡很多粉啊！开始清洁上刀盘。再来使用软毛的那一端，伸进去机身里面清洁，要细的刷子才有办法伸进去。有一些粉会被挤到上刀盘。再清理一下上刀盘，从下端再用软毛伸进去机身清洁。吹球吹一吹，清理完成了，准备组装回去。中轴跟刀盘组合。组合，插回中轴，有点难压，测试弹簧顺畅度，上方把刻度盘锁上。把摇杆固定头对准形状放回去，注意固定头上的指针要指向刻度0的位置，这样就归零完成了。防跳豆盖先放上去，插上摇杆，锁上旋钮，装回粉杯，完成了。接着准备来调整颗细度，现在指针对准0的位置，松开旋钮，
旋转刻度钮，1、2、3、8、9，零第一圈。1、2，这是我预设的 espresso 的刻度，根据豆子再做不同的调整即可。锁紧旋钮，搞定了。谢谢你们的陪伴，下次再见。